陈承欢，啊，带你来这里，其实是想告诉你，我是一个正常的男人。虽然我的身边一直围绕着许多莺莺燕燕，铺垫那么多，是要休掉我了吧？相公，你不用跟我说那么多，我都知道。你真的懂吗？我知道，你们这个时代有三妻四妾很正常，更何况你又是堂堂首府大人。没关系，我可以让位，我们好聚好散。沈之欢，我不打算放过你。可你不是讨厌我吗？我讨厌的是以前的沈之欢，你不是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你和他除了这副身体哪儿都不一样。这么诡异的事情你就不害怕吗？以前不怕，现在开始我慢慢害怕。怕什么？怕你和我提和离，怕你去找化名册上那些美男子。他不会是在跟我表白吧？是。是？是什么？我总感觉你总是知道我心里在想些什么。欢儿，我只求你能够留在我身边。这就是表白吧？这可是我的初吻啊，欢儿。谈就谈，不管你以后是忠臣还是奸臣，哼，你就是我沈之欢以后的男朋友了。男朋友？嗯。宣亲，